排球又有变样了，在近日举行的国际排联第36届代表大会上，国际排联携手米卡萨公司公布了新设计的 V200W 室内排球。该款排球将用作2019年世界杯和2020年东京奥运会比赛用球。图说，国际排联携手米卡萨公司展示 V200W 室内排球 FIVB 官网图了女排五连冠那些年白色的排球和女排姑娘的形象一起深深印在中国球迷的脑海里。说起排球，从人们记忆中的纯白球体到黄蓝白三色相间，再到蓝黄亮色，从天然皮革到人造皮革，现代排球的发展已过去50多年，每一次改变都留有那个时代的美好回忆。中国女排主教练郎平回忆道，从我一开始打排球，排球就是白色的，当时没有对比，球皮的贴面确实比较滑，直到了1998年女排世锦赛，黄蓝白三色排球第一次亮相，排球从白色变到彩色，大家都感到新鲜。我们知道三色排球主要是为了电视转播有更好的视觉效果，郎平说。2008年北京奥运会，黄蓝撞色的排球首度亮相，一度令排球选手感到不适应，但黄蓝拼接的球增强了视觉效果，比赛中运动员也可以更容易观察来球的旋转。图说，目前排球比赛使用的黄蓝两色排球资料，图新民晚报记者李明深说，不过这次当 V200W 一亮相，人们普遍感觉它长得有点怪。这次的排球虽然还是黄蓝两色，但黄色的成分更多一些，不少网友不太适应，觉得难看。但米卡萨公司改色的用意是，随着能见度的提高，新的室内比赛用球将优化比赛质量，并最大限度的提高场上的兴奋度。改变的不只有外观，昔日的排球曾是18块贴皮，后来改到了8块，而 V200W 又再次变回18块，可以令使用者更好的控制球。新款排球还蕴含着高科技成分，双螺纹纤维表面稳定了球的飞行路径，并创造了球的额外缓冲控制，同时防汗功能可以防止球在激烈的比赛中变得滑溜。据悉，新设计的比赛用球超过了国际排联的认证标准，并通过了由多个国家队和俱乐部队过去6个月的严格测试。图说， V200W 新球细节米卡萨官网图新球发布之后，国际排联主席格拉萨博士说，自从1964年东京奥运会首次将排球纳入奥运会以来，米卡萨公司为国际排联提供了很多的设备，而 V200W 比赛球将成为官方比赛用球。2019年世界杯和2020东京年奥运会都将使用新球。新民晚报记者陶行莹。